百花盛放的4月，天水城即将进行年度春日大祭。这个城邦依山傍水，四季和暖，城中运河阡陌纵横，乍暖还寒之际，城中遍植的万株红梅、粉樱陆续盛放，俨然将整座城装点成令人惊艳的花国。看似平凡无奇的早晨，城中水道上几艘木造小舟前后追逐，最前方的小舟上，一名黑衣青年迎风而立，身手矫健地操桨划船。此时，黑衣青年身形灵活地从小舟上跃起，足尖轻点，竟跳上墙头，在夹带粉色花雨的风里回过头，对追在身后的几人潇洒大笑：“魏无羡，你给我站住！”一名紫衣青年气冲冲地划着小船追来，怒吼道：“今天要打扫祭坛，你还跑？打扫这种事情，又不是非你我不可。”墙沿上的青年嘻嘻笑着探头回应：“几天前在山上看到的龙胆花应该盛开了，我去摘个几捧来装饰祭坛。江城，走啊！”紫衣青年骂道：“要是其他人发现你偷懒，往长老那里告状，我可不管。”安啦安啦。见同伴不来，黑衣青年无所谓的摆摆手，转身几个提纵便不见了人影。江兄，你说我们就这样放魏兄跑了？随后跟来的灰衣青年甩开折扇遮住脸，哭笑不得道：“等会儿要是长老点名，管他，有胆子撬劳务，就要有被抓去抄书的心理准备。”江城抄起船桨，对其他人说：“时间快到了，大家走吧，上祭坛去。”刚才被追骂的黑衣青年魏无羡成功撬掉了苦差事，悠悠哉哉地上了山，根本没往之前发现的龙胆花田方向去，而是抛了抛手中的弹弓，堂而皇之地去打山鸡。天水城自古以来就有天女下凡的传说，据说数百年前有牧人名为牛郎，亲眼见到天女下凡在这座山上的冷泉里洗澡，便偷偷藏起了天女的雨衣。天女沐浴完后寻不到雨衣，无法回到天上国，只得求助于牛郎，最后2人相恋结为夫妻。而那名天女100年后便葬于这座山的山巅，因此这座山又被人称为木神山。魏无羡一直觉得这是无稽之谈，因为山上冷泉温度冰人，任何大活人跳下去分秒能冻成白花花的瓜。别说天水城民基本不洗，他自己也不肯多泡，大概只有传说中威武不凡的天女才肯洗冷泉。他在山上闲晃不久，打到2只山鸡1头野猪，不慎摸了满手猪血，只得往山泉那去洗手。他轻声哼着乱七八糟的小调，蹲在溪边洗手时，忽然听见不远处有水花声，顿时愣住，站起身来，透过层层灌木枝叶望去，天人，一名肌肤白皙的人正背对着他洗目，上好丝缎般的黑色长发披散在背后，在阳光下反射着炫目的光彩。那人以手掬水，低头洗脸，从魏无羡的角度，他只能见到侧面，却对那屹立光彩的容颜吃惊不已。真俊啊，惊为天人。魏无羡自己就是天水城数1数2的俊俏男子，不料竟有他看了会立刻想要甘拜下风的相貌。不过看那肩膀和脊背的漂亮肌肉线条，是男的。魏无羡心想，男的又怎样？这可是传说中的天人。传说中来自天上之国的仙人，个个貌美如玉，气质温雅，家世全能，简直是娶妻不二人选。这么想着，他的目光就落在那人折叠的整整齐齐，放在附近石头上的衣服。咦，没有传说中的雨衣。魏无羡心想，也有可能不是天女，只是个脑子不好跑来洗冰泉的勇者。此时狂风卷过树梢，夹带花瓣绿叶，魏无羡下意识眼睛眯起，紧接着脸上被什么轻飘飘的东西扑上，他下意识伸手抓到了一条细长的白色布条。这白色布条触感细腻，不像腰带，倒似是绑护腕用的宽度，看不出什么材质，只觉质地坚韧，用浅浅的蓝色丝线刺绣着卷云纹路。是那个男人的东西吗？那冷泉里的男人依然洗目，并未转身留意。魏无羡怀着不明恶作剧的心思，将白布条藏进口袋，悠悠哉哉带着猎物到附近找地方打盹去了。没办法，他习惯晚睡，大清早又被那票喊着打扫祭坛的师兄弟们硬拖下床，这会儿累得连眼睛都快眯成缝了。魏无羡来到他习惯偷懒的青草地，很快就昏睡过去，再醒时就到了黄昏。
有个声音在他上方说：“醒醒！”真是好听的声音，又低又瓷，耳朵舒爽得很。你醒醒！好像是没听过的声音。咦？魏无羡猛然打个激灵，睁眼翻身坐起，差点撞到俯身叫他的人。你是？黑衣青年望着眼前高大的白衣男人，仿佛忘记怎么说话般张着嘴，呆愣愣地看着他的面容。男人虽然有一张屹立的容貌，却严肃地板着脸，颜色浅的冰冷的眼睛透出漠然，却不得不开口问：“请问，你可曾见到一条抹鹅？”魏无羡下意识道：“抹鹅是什么？我不知道。”多谢。男人迟疑半晌，似乎很困扰地在草地上徘徊，抬头仰望暮色降临的天空。眼看就要日落了。魏无羡起身拍掉身上的草屑，才想到，那抹鹅不会就是我捡到的布条吧？难道那就是天女的羽衣？晚风吹过草地，带着春天的寒意，魏无羡猛地打了个喷嚏。那男人侧过身看了他一眼，落日残光在他身后替他描摹出挺直的鼻梁和优美的唇线。男人身高腿长，挺拔的脊背到后腰的线条像把锐利而古朴的剑，他看起来是如此超然世外，让人忍不住想抓着他的手，将他拉到凡尘浊世里，看他为心动而烦恼，为情欲而燃烧的模样。魏无羡只觉得喉咙发干，浮现在心头的下流念想瞬间把他脑子里的理智炸成大片烟花，没头没脑地冲口而出：“如果你没地方去的话，要不要来我家暂住？”男人的眼睛竟然是颜色极浅的琉璃色，此时那寒潭似的眼睛里投影出站在结满花苞的树下的黑衣青年。他沉默了许久，久到夜风将魏无羡发热的脑袋冷却下来，久到魏无羡以为自己唐突的邀请会被毫不容情拒绝的时候，男人开口了：“劳烦。”他们在下山时互相通报名姓，魏无羡起了私心，只告诉他自己的家名。怎么说呢？听蓝忘机用那好听的嗓音唤他魏婴的时候，他雀跃的仿佛心头有画眉鸟蹦蹦跳跳。隔天，魏无羡带蓝忘机上天水城的祭坛去见师姐和长老，听那人说起他姓蓝字忘机时，更是觉得心情激动。莫非蓝忘机也觉得自己有那么点特别？于是蓝忘机暂时住在天水城莲花坞，每天被魏无羡带出去四处玩。我们天水城背以木神山，为到处都是冷泉和湖泽的水乡，水质极好，并且全城有超过3万棵樱木，每到4月便盛开。魏无羡领着蓝忘机来到城中最热闹的喷泉广场，率先走向用白色大理石围成的水池，手捧为半圆接起倾泻而下的泉水，才回头对蓝忘机笑道：“这座喷泉的水源引自最干净的山巅，尝起来甘甜可口。蓝湛，试试。”蓝忘机看着他，没有碰他掬水递出的手掌，倒是走到他身旁，姿态惊雅地亲自接了一捧水，低头小口饮用。魏无羡才发现自己的动作太过亲昵了，蓝忘机怎么可能以他的手就口呢？为了掩饰自己乱糟糟的心跳和莫名烧红脸的尴尬，他连忙将手中的水仰头饮尽，末了抹去唇边水珠，赞道：“真甜。”午后的艳阳当头洒下，魏无羡被晒得脸颊略微发红，光滑健康的麦色肌肤在日光映照下熠熠生辉，清澈的黑眼睛转向蓝忘机时，才捕捉到那男人一向浅的清冷的目光里闪过如火星般幽微的笑意。“蓝湛，你笑一个嘛。”魏无羡张了张嘴，忍不住去抓他的手臂。“你长得这么俊，要是笑起来，怕不是整个天水城的女孩都要给你抛手帕递情书了。”“别胡闹。”蓝忘机推开他的手，自己往前走去。“哎，蓝湛，泉水甜不甜？”“罗家松饼店的舒芙蕾好不好吃？”“我师姐温不温柔？”“城里那帮兄弟们傻不傻？”“你留下来跟我们住好不好？”虽然蓝忘机不肯回答这个问题，但魏无羡觉得蓝忘机是喜欢这个城邦的。魏无羡想，而且蓝湛应该是不讨厌我吧。魏无羡虽然出身平民，但他是天水城最年轻的侍卫队长，剑术了得，掌管城内布防安全。他的兄弟江澄、聂怀桑、金子轩都是贵族后裔，各司其职。师姐江燕离则是天水城祭司，而天水城的内务则归长老团们掌管，将城内事务打理得井井有条，内政与城防均衡发展，
多年没有纷争，可说是十分和平的所在。每年都有不少的异乡客移居来此。昨天，众人去附近的古代遗迹探险，他们才发现蓝忘机能读懂古文字。于是蓝忘机被江厌离和魏无羡介绍给藏色长老，长老们高兴邀请他去古文阁工作。蓝忘机去帮忙过几回，魏无羡每次都去找他玩，带他往城里最隐秘的巷弄里搜寻奇妙的小玩意儿和点心。蓝忘机虽然总是端着冷淡漠然的神情，却从来不拒绝他。蓝忘机在天水城住了14天，第15天的夜里，月色晴朗，晚风里夹着青年们喝酒谈天的快意。那时魏无羡趁着酒意上头，大着胆子问起蓝忘机的来处。蓝忘机也只轻描淡写道，自己的家在远方，家中还有兄长与叔父。你想家吗？魏无羡随手摘下一朵盛放的粉色芍药花，借酒装疯似的往端坐饮茶的蓝忘机鬓边插上。蓝忘机不动声色地看了这名青年的狂放举动，默默取下那朵花，却没有丢弃，也不发怒。终究要归家。蓝忘机低下头，凝视着手中那朵花，过了许久，才又抬起头与他目光相对。我来自云深之国，或许便是你们所说的天上国，在那里的一日，便是天水城100年。乍闻此说，魏无羡争冲地望着他在月光下显得白皙屹立的容颜。云深国1天，换天水城100年。天水城自古以来就有天女下凡的传说。魏无羡找江厌离研究过蓝忘机的来历，大概确定她是某种天女。而蓝忘机还有家人在等待，日子过得再幸福，也有分别的时候。蓝忘机对他越纵容，他就越是心虚。他想到藏在自己房间衣柜深处的木盒，盒子里装有那日在山上捡到的母鹅。天水城的花季以谷雨那天为分野，谷雨下繁花谢，开满粉色白色野花的农田将要翻土除草，播种种稻。那灿烂的春就像短暂脆弱的幻梦，蓝忘机也只是他在这个季节遇到的最美丽的幻影。他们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木神山的樱花吹雪将近那日，魏无羡带上那方小木盒，领着蓝忘机来到山上他们初遇的那片草地。草地中央那株巨大的枝垂樱盛放已到极处，不断地降下粉色花瓣雨。蓝湛，对不起。魏无羡取出小木盒，低头说，其实我拿走了你的抹额，你只要拿回抹额，就能回云深国了，对不对？蓝忘机凝视着他，没有说话，只是默默接过了木盒。魏无羡宛如水分被抽干的芍药花那样，放任自己重重往后倒向草地。蓝忘机被他吓了一跳，迅速轻身握住他的手，另一手垫在他的后脑勺，抱着他翻滚扑倒在柔软的青草上。那被缎带绑紧的小木盒落地，被遗忘似的滚了几滚，无人去捡拾。魏婴，你无是否？蓝忘机清冷的神情起了波澜，又是焦虑又是不舍的皱眉在他脸上闪过。哈哈，我开玩笑的，当然没事。魏无羡笑了起来。蓝忘机在绿茵茵的草皮上正襟危坐，面色又是日常严肃的模样，像是并不赞赏他的玩笑。魏无羡在草地上翻滚了2圈，以手托腮，侧头对他笑得神采飞扬，好看的黑眼睛像包纳千万星子，却又像是要哭出来似的，迎着湿润的水光。粉色花瓣如雨坠落，仿佛替代了不能哭出来的眼泪。魏无羡仰头望着蓝忘机，感觉到鼻尖泛起莫名的酸楚，用很低的声音说，蓝湛，你说在天上国1日，地上100年，那么你回去之后，我们大概不会再有机会见面了。蓝忘机深深凝视他，不置可否道，有些话在时间面前不说比较无伤。黑衣青年心想，就这样吧。可惜心脏纠结得很，肺脏也疼得难以想象。幼时第一次求水泄溺时的感觉涌上心头，他还记得那种无论如何都吸不到气的窒息感。魏无羡强打起精神，翻身坐起，用手臂狠狠抹了一下眼睛，紧紧按住蓝忘机放在膝盖上的手掌，认真承诺道，我会把这个城邦打理得更繁华。等我成为长老，我要将木神山改为木神山，此地终归不是诸神埋骨之处，而是纪念你我相遇的地方。
蓝忘机怔怔看着他，终于忍不住伸出手，将人掀翻在草地上，俯身狠狠吻住这个令他失控的青年。男人的吻霸道又柔软。魏无羡惊讶地睁大眼睛，随即大胆地环抱住蓝忘机的后颈，热烈地迎上他的亲吻。我真的好喜欢你，蓝湛，我喜欢你，心悦你。我也是。蓝忘机眷恋地摩挲他被亲吻的红艳的唇，低声说：我陪你。粉色花瓣如雪落，蔚蓝晴空下，黑衣青年的衣物散开，干净的蜜色肌肤透着灼烫的温度，与白皙却极为有力的皮肤眷恋相贴。魏无羡的理智早已被热烈的亲吻扯得支离破碎，美好的性事就如同一场春眠大梦。他敞开身体，试图纳入蓝忘机的全部，心里明白这是第一次也是最后一次。他义无反顾，只想要好好记住这美好的肌肤相亲。开始确实被撑得极疼，却不知道蓝忘机碰到了何处，竟是品尝出酸胀难耐的滔天快意来。蓝忘机俊朗的容颜像是被干净的水雾打上光，眼睛里的琉璃色燃起了火，又将那股火焰透过深入冲撞，将魏无羡化为热烫的甜美蜜浆，与之深深融合，不再分离。欢愉不知年月，等到他们俩人终于尽兴，阳光早已斜斜悬在西方的天空。魏无羡披着皱巴巴的外衣，摸到了滚在草地上差点被遗忘的木盒，塞进蓝忘机手里。他局促地说：能遇到你，必定是我人生中最好的事。蓝忘机坐在他身边，让他枕着自己的腿，并且当着魏无羡的面解开木盒的缎带，将盒盖打开，反手颠倒木盒。木盒空空如也，什么东西都没掉出来。魏无羡傻眼：怎么会？我明明就把你的抹额放在……蓝忘机了然道：抹额消失了。青年爬起来，黑衣从他肩膀落下，露出满身爱欲的痕迹。他也不拉外衣，只焦急道：怎么会消失？那你怎么回去？蓝忘机的眼神透出某种他从未见过的壮烈无畏，用那让他做梦都能爱上的低磁嗓音说：云深天人一旦与地上凡人有过肌肤之亲，便不再是天人，必须堕入凡尘，再也不能回到云深之国。你……魏无羡张了张嘴，没想到蓝忘机竟然自己放弃了回到天上国的机会。他慌慌张张地抓住了蓝忘机的衣襟。但是你的家人兄长不是都在等你回去吗？蓝忘机平静道：我对不起他们。魏无羡还想要说什么，却发现自己什么也说不出来了。蓝忘机放弃了属于天人的所有，与天地同寿的生命，永生不老的外貌，天上之国的超然生活，只为了留在人间，陪自己活着短短100年。蓝湛，你怎么这么好？可是……魏无羡还想要说什么，却被男人握住手腕，再次按倒在柔软的草地上。他的黑发在花雨和青草中散开，男人再不给他反悔的机会，用炽烈的吻和粗鲁的进入断去所有疑问。来不及了。蓝忘机在他因过度欢愉而昏厥之前，似乎轻笑着说了这句话。全城的樱木花谢，绿叶生长，谷雨如期而至，将天水城笼罩在雾蒙蒙的迷离景色中。这天早晨，魏无羡的房门被巨力砰砰捶响。江城大喊：魏无羡，快点起来！你这家伙怎么搞的？出大事了！江城的喊叫声和捶门声打破了宁静好眠。魏无羡不得不揉着眼睛，从蓝忘机温暖的怀抱里爬出来，随意抓过外衣披在身上，下床绕过屏风去开门。干什么啊？清早扰人美梦。魏无羡一开门，看见江城这个大活人好端端站在门口，哪来什么生死大事？江城忍不住拿手扒他脑袋：白痴，你强抢天女的事情暴露了，现在天上国的人找来兴师问罪了，正在我姐那里。啊靠！魏无羡顿时清醒。你说什么？江城按着眉心，很是头痛。你这混账麻烦死催的！我说，天上国的长老和你屋里那个天人的大哥，刚刚带了一大群白衣人，直接拜访了祭司台，每个都佩剑。现在人已经上了祭坛，你说他们不会是想宰了你血祭吧？魏无羡认真地想了想，对他露出纯良无害的笑容。可能会吧。他真的毫无底气，抢了一个活的天女做老婆这种事，本来就只是天水城的传说故事，从未证实。不会。蓝忘机不知何时来到魏无羡身后，双掌按在他的肩上，温言道：
去把衣服穿好，见叔父和兄长。魏无羡笑出声音，懒洋洋地倚在蓝忘机胸口，好奇问道：“这不会是要见家长了吧？你说，这迎娶天女要准备哪些聘礼才好？金银珠宝还是鲜花珍果？都不必。”蓝忘机以眼角余光瞄他，心想：恐怕你才是被下聘的那个。江澄看见蓝忘机的眼神，也跟这位天人想到同个方向去。他懊恼地抓了抓头，对蓝忘机道：“我们天水城人的大婚仪式，一般是穿着大红喜服到祭司面前接受祝福，需要我帮忙找来吗？如果你家人是来求亲而不是问罪，大概很快就会用上。劳烦。”蓝忘机稳重的颔首。蓝忘机搂着魏无羡回到房间，雕花木门在江澄面前缓缓关上。反正不会死就好。江澄难得乐观地转身走了。